论坛，有计继续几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针对国会这款法案，宪法法庭在七月十九嘛做出暂时处分的裁定。今仔针对涉黑案闹来进行严肃的辩论，大法官毛可能会伫十一月进前来宣判相关的法案哦，看敢有危险。今仔解判新闻，咱就请上英来为咱解说宪法法庭辩论的重点，佮相关的争议。是主播。解剖新闻有理路有深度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尚阳。今天咱要来关心的，就是国会这款修法的议题，对五月底讨论到今，总算是来到宪法的法庭。今天是来举办严肃的辩论，对早起九点就一路要辩到五点，咱就先来看这严肃辩论的内容。早起是要针对立法的程序、总统的国情报告。听报告即阵，也阁有人事同意权来辩论。也那下晡是要来辩论调查权。听政府的规定，也阁有大家上界关注的表示国会做的规定。今仔日即个严肃辩论的宪法的法庭，因是有开一个旁听会。即、這个旁听呢是有32席，包括16席的媒体，也阁有16席的民众。另外呢，因为真侪人是来关注即个修法，所以也有开放即个视讯的旁听40席的名额。要那今仔日早起，即双方辩论的立场到底是啥物咧？咱伫遮带大家整理一下，先来看声清方，也就是立赢的党团甲呼应，因是认为讲这个修法的过程是有欠点的，譬如讲临时来改做是无签名的投票，这无详细讨论就来表决。另外呢，反质询的这个定义嘛无够明确，也阁有这修法有可能是危险，亲像这临时。决定要来无签名投票，学者就认为讲这是违反宪法，也阁有这个调查权甲调阅权的界定，嘛是予人认为讲有可能是会违反着宪法。咱会当看到，其实立言员因主要咧拍的就是程序甲危险，所以呼吁拿平言，唔通用这程序的问题来调整宪法的法庭。再来看拿白定言，因的立场是啥物款？因是认为讲这上界主要的重点。就是有讨论，也毋过无共识，因为一寡公听会，也阁有调解协商等等，其实拢有开过，也阁有呢，过来就是即个反质询，其实外国嘛是共款有即款做法，所以其实是无违反着法律的明确性。一个有上界主要的就是，在那边定也，因是认为讲，那阵立也今仔日有要求，应该得爱先修法才来讲实现，唔通乌白就把这个实现来搬出来讲，所以因是呼吁大法官千万唔通来受理今仔日这个实现的案件。要那今天呢，这个严肃辩论过了，再国会这款法到底是会安怎行嘞？根据这个流程刷落来，就是审查庭加宪法法庭的审理。要那这判决是合宪，行政。就必须要接受这项的决议，那准今仔日判决危险，安尼这个修法就可能是完全失效。以上就是今仔日的解剖新闻，咱即马甲现场交等伊予主播。